好，欢迎回来理财生活通。在我们今天这个单元当中呢，也是要跟大家聊聊健康的问题啊。而且这健康的问题呢，是你在睡觉的时候就可以知道你有没有状况了。特别是台湾民众其实打呼的人很多，然后你一定没有听过说鬼压床，其实真的不是鬼来了，可能是你的睡眠出了状况了。好，我们今天好好跟大家探讨一下。欢迎一下我们的新朋友，是康健杂志的资深记者谢家军。家军好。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好。好，我们要跟大家聊聊，其实这次你们花了很多的篇幅来做这样的一个报道，我看了以后其实我也吓一跳。你自己睡眠睡得好吗？我是算还不错了。你还年轻啊，所以你是沾着床就可以睡觉的人，是不是？对，算是一整晚都可以睡很好。天哪，我太觉得你太幸福了。可是周遭也是很多亲友，大家都有这样的困扰啦。哦，对啊。而且我看你的报道之后，我才发现很可怕。就过去我们认为说那个打呼啊，或者是我们待会会聊到那个呼吸中止的话，是这个胖子比较多，就没想到说，哎，这个打呼啊，儿童也是高危险群哎。然后你下巴很短，然后舌头很厚，也会睡眠中止哎。对啊，其实就是我们从一些面相啊，或是就是你一些先天的结构啊，或是你的外观，就可以大概看出哪些人他可能是呼吸中止症的高危险群。那像小朋友来说啊，因为小朋友他们很多小朋友，尤其是可能8岁之前，他们的扁桃腺相对来说比较大。那通常到了成年之后，可能8岁10岁之后，我们的扁桃腺会相对缩小，所以成年人就比较不会因为扁桃腺肥厚的关系导致睡眠呼吸中止症。那像肥胖这一块呢，它是非常重要的原因，因为肥胖它的脂肪会容易堆积在它的呼吸道周边，所以导致它的呼吸道这边也会空间不足，然后影响到它的一些气流。所以胖的人就比较容易。对，对，而且肥胖这部分其实会有一个恶性循环，就是你胖你会容易呼吸中止，那你晚上睡眠你缺氧，然后它这个又会导致你体内的内分泌系统紊乱，它会让你的肥胖素又升高，然后受体素又没有办法增加，然后你又会越来越胖，就不容易减肥，所以就是一个恶性循环。那个呼吸中止啊，我觉得很可怕，就是会暂时停止呼吸。对啊，那你一直停止呼吸，你就会再见呢？对啊，这是真的哎！我看到报道，我吓坏了耶。对，你真的有可能就这样一觉长眠醒不来。对，因为这是有可能，就是你可能一直在呼吸中止的状态，然后你大脑的呼吸中枢敏感度又比较差，它来不及唤醒你的身体赶快起来呼吸，甚至假设说你大脑已经提醒你该醒来呼吸喽，可是你的那个呼吸的力道，大脑会提醒我们说你该起来呼吸了。对，不然你一直在缺氧，它也是会提醒你，就是你的肌肉可能张力要强一点，不要过度的放松，所以它会唤醒你要醒来要呼吸。可是如果说你的呼吸道阻塞的太严重，那个力道可能冲不过你那个阻塞的情况，你可能就一口气喘不上来这样子。对，是有可能的。对，因为我看你们报道很好玩，因为通常啊夫妻之间都有一个问题啊，你就会一直去那个摇旁边的人，一起摇他，然后去扭他的头，因为他就不断的打呼啊。对。然后打呼之后，有人就是夫妻久了就可以睡得着觉。可是如果说有一天忽然他停了以后，你吓死了，你讲说赶快去摸摸看有没有呼吸。对，这真的很是那你就停，那个很可怕。对，他可能就真的中间停了可能10秒以上之类没呼吸，然后又突然很大声，对，然后又突然很大声的呼气，然后所以你整个晚上就根本旁边的人也很不好睡，很浅眠，然后又要提心吊胆。哦，待会我会聊聊。然后另外就是刚刚讲肥胖的问题，然后那个失智。对，失智，对，这部分其实已经很多研究都已经证实说它是真的有可能的，因为我们脑袋、我们头脑里面有一些可能比较不好的一些，比如说套蛋白或是乙型类淀粉的一些沉积，然后如果说你一直在缺氧的话，这些它会让你的这些物质是没有办法很顺利把它代谢带走的，对，然后容易增加你失智的风险。对，你看光一个睡眠，你就可以看到说，就是刚刚这个家军讲这么多的一个病因，可能都是因为睡眠不好，打呼，然后出现症状，连高血压这种也是，对不对？对，就你以为你是高血压，后来其实你把它睡好以后，才发现到说，原来不是高血压的问题，是你没有睡好。可是刚刚讲就是你可能睡到一半就再见了哈，对不对？那有可能就是因为这个睡眠中止症的关系，还有刚失智。还有失智啊。另外就是，我觉得你们这真的很好玩，就是那个鬼压床式，因为
鬼压床，你可能就是你脑袋已经醒了，因为你一直在呼吸中止，你的脑波会唤醒你有一个醒觉，对，然后你脑袋已经醒了，可是你身体其实还没醒。就是刚刚说叫你起来呼吸的意思，对对对，是不是？睡觉的人他可能不觉得我有醒来，但是其实在脑波上面会有一个醒觉这样的一个东西，对，你是 arousal， 其实你是有醒来的，所以你的脑袋醒了，但你身体还没醒，你就会觉得为什么我一直动不了？我动不了，然后我意识是清楚的。对对对对对对，这是很有可能的。哦，那当然了，我是从来没有看过，但有人说他看到什么什么，那也不是真的，对不对？对，其实他都是在做噩梦，其实是很容易做噩梦啦。他会觉得说我好像溺水啊，然后被脖子被掐住的感觉。对，事实上就是你脑袋醒了，然后你自己身体还没醒，你醒不来这样子。对，在医学上，其实鬼压床是叫做睡眠麻痹啦。对，叫睡眠麻痹。对，是有这样的一个名称。对，所以大家不用害怕了。我看到这个时候，我想很多人都会有鬼压床的一个经验啊。对。然后你看，你会才知道说，哦，原来不是，是真的，你的脑袋已经很清醒了，但是你的行动知觉还没有搭配上面。对，那我们看到这个睡眠终止的话，其实都会影响到我们的寿命的，对不对？看你们这样的一个报道。对，因为其实你长期的睡眠呼吸中止，然后你又缺氧，你的身体比如说你的心脏的功能是没有这么好的，所以人家有说，尤其是重度的患者，你的平均寿命是可能减少10到15年的。对，然后像是你如果一直都没有治疗的话，你中风死亡的机会也会比一般人高大概3到4倍。哇，那我们一步一步帮大家解释啊，因为就是我们过去都知道你睡得好不好，那可以看得出来你身体有没有毛病了哈。刚家军说他睡得很好，我们都很羡慕。可是会打呼的人，就一定会有呼吸中止症吗？其实会打呼的人，大概临床上大概有1/4的他有呼吸中止症，但是因为呼吸中止症它可以分成2种类型，一个叫做就是阻塞型的呼吸中止症，一种是中枢型的呼吸中止症。哇，有什么不一样？我们想要了解一下哈，这很重要。我们先休息一下，好不好？我们先休息一下，进一下广告，待会继续再聊。好，欢迎回来理财生活通，我是夏运芬，在我旁边的哈，那么是康健杂志的资深记者谢家军呢，我们都有保持这个社交距离啦哈，就是在录音间当中啊，就至少维持了160公分左右了哈。那我们刚刚也有提到了，就是会打呼一定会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嘛？你刚刚有提到一个阻塞型的跟一个什么中枢型的，听起来非常的复杂，可以让我们自我检视一下，就说我到底是不是会打呼的，一定会有呼吸中止症嘛？刚刚所谓的阻塞型啊，其实就是我们刚刚讲的，是因为它呼吸道阻塞，让你的气流过不去，这种才是属于阻塞型的呼吸中止。那这种其实它很明显的情况就是说，你的大脑还是有发出你要呼吸的讯号，所以你虽然呼吸中止，但是旁边人可以观察他的胸腹还是有在呼吸上下的动作，这种就是属于阻塞型的。那大概呼吸中止有在喘的，对，它还是有在动，只是氧气过不去，这种大概占了90%。那所谓的中枢型的话呢，他的大脑根本就没有发出这个讯号，你根本不知道要呼吸，所以说你在呼吸中止的状态下，他的胸腹也是没有呼吸的动作的，你就可以注意到他就是属于中枢型。那中枢型这种有可能就是像是他在高山上啊，或是说他吗啡中毒啊，甚至中风，这些都有可能导致他呼吸中止这样子。所以我觉得一般人大概很多人大概都是阻塞型的比较多啦。对，中枢型的比较不会有打呼的症状。那到底有哪一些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高危险群啊？因为我看你们的报道当中，就是那个舌头比较胖的人也会，对不对？对，就是除了我们刚刚讲的肥胖啊，这个是很大的原因之外，其实医生们他们有认为说，90%的呼吸中止症大部分都跟他的舌头肥厚有关系。因为其实像我们会讲说，比如说鼻中隔弯曲啊、下鼻甲肥厚啊，或是长鼻息肉，这种属于鼻腔的部分，鼻子的息肉。对，它虽然可能会影响到你的呼吸道，可是它这个鼻腔的问题大部分会比较是让你的打呼声比较大，对。但是如果说你是舌根肥厚的话呢，因为舌头是我们口腔里面最大的肌肉，那它如果一塌陷，它可能就会塞住你的呼吸道。所以像我们刚刚讲的，你鼻子可能阻塞，但我们鼻子阻塞，我们可以用嘴巴呼吸嘛？对，我们都用嘴巴呼吸。对，你嘴巴呼吸，你嘴巴一张开，你的舌头又会往后掉。然后如果你舌头是肥厚的话，所以它又会让你的呼吸道又被阻塞。所以其实
医生们认为，其实最主要最常见还是因为你舌根肥厚。我们怎么知道我们舌头肥不肥啊？他说其实可以看看你的医生，他们会看你的舌头是不是旁边有那种有点像齿痕、凹痕那样子，代表说你的舌头可能比较大这样子。因为你看嘛，你的舌头在牙齿这样包覆着嘛。对。那如果说你顶的它，就像我们穿鞋子一样嘛，对不对？对。你看我对面那个人已经开始在照了，你看。对不对？比方说你像鞋子，然后你的脚跟顶住了，对不对？会有一个痕迹嘛。对，其实他们可以大概看得出来。那我们多少都有一点牙齿的痕迹耶，你没有吗？我还没有观察过，那我回去自己照镜子看看。你回去检查一下你老公有没有。然后刚刚还有提到一个从外观看，就是医生说，像是外观看，对你的比较容易判断，下巴比较尖，然后比较下巴后缩的人，因为你的下颌空间比较小，所以你里面口腔内部的空间也会比较小，去压迫到可能你的舌头没有办法那么多足够的空间，然后呼吸道就会被塞住。所以他说，医生有说，其实你看一些女明星可能漂漂亮亮的、很尖的瓜子脸，下巴小小的，他说有时候他们一看就知道说这个应该就有呼吸中止症啊。对，所以瓜子脸很危险。费勇，你放心，你没有。费勇，你没有，对，你是南瓜子。南瓜子比较大吗？还是比较小？我也搞不清楚哦。所以看外观可以看得出来哦。对，好，就是瓜子脸可能要稍微留意一下。另外就是舌根肥厚，教大家看一下。还有呢？然后还有我们刚刚提到，还没提到，就是说老年人还有停经后的女性，因为通常40岁然后又肥胖的男性是高危险族群，因为男性他们的脂肪会比较容易囤积到脖子这个区块，那女性因为有在女性荷尔蒙的保护之下，我们的脂肪比较容易囤积在可能臀部啊这些其他的部位，对。但是我们停经了之后没有这样的保护，我们可能脖子这边也就开始容易囤积脂肪，那我们呼吸中止症的机会可能就会跟男性差不多了。脖子会囤积脂肪啊？对，脖子肥胖的人，他的脖子相对也会比较粗，所以有一些我觉得是短吧。你有没有看过？就是有人脖子比较短，如果长你比较不觉得。对，可是其实脖子粗它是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大概脖围超过40公分以上就要特别留意的。脖围超过40公分，对，有的是大概用42公分，就是差不多这个区间的范围都要。我跟你讲，男生都会买衬衫，都会知道啦。对，可以回去自己。你就看你的衬衫啦，如果你超过40、42，哇，那很多男生都那个对，都有这种大脖子的问题哦。因为你脖子如果比较粗的话，你可能就是你呼吸道也比较窄一点嘛。对，被压迫。然后老年人就是我们刚刚讲，因为他肌肉比较松弛，然后代谢也比较慢，他就容易肥胖，所以他也相对比较容易呼吸中止症。那加上你又女生停经后变老了，就也有可能增加。对，一般打呼的话，你有问医生是男生打呼的比较多还是女生吗？男生的呼吸中止症的机会大概是女生的2到8倍。对，可是女生停经后就可能跟男性差不多喽。停经之后，因为就刚讲了脂肪的它的堆积，它的保护的作用，那也就是说，你大概过了就是中年之后哈，我想50岁以上的人可能就稍微留意一下，这样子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危险群啊。其实当然它是一个历程啊，哈，它就有一个历程，它当然也可以分这个轻度啦，这个中度啦，哈，这个在重度就危险了。对，但轻度的时候就是可以稍微留意一下，什么时候才要去动手术或去找这些医疗器材啊？我觉得应该要讲说，你要怎么知道你是轻中重度？你必须要去医院睡1晚，然后进行睡眠监测，它会测你的，像我们刚刚讲的，你的比如说你呼吸气流的次数啊，你有没有呼吸中止啊，你的胸腹起伏的情况啊，甚至你的血氧浓度这些，他都会去看。然后最后然后他最后再去判断说你1个小时呼吸中止的次数。那如果说你是1小时在5次以下的话，还算是正常的范围。那你如果是5到15次的话，就是轻度；那15到30是中度，然后30以上的话就是重度。对，然后刚刚讲到治疗的部分，其实轻度的话，
不一定说一定会治疗啦。通常轻度它是因为它社交的问题，可能就是容易打呼啊，觉得自己打呼太吵了，这种他在考虑要不要治疗，这个没有说非常一定要积极的介入治疗。但是如果说到了中度的话呢，就是要开始考虑我到底要借由手术，还是要用可能阳压呼吸器这种非手术的治疗。而且很重要的就是我们刚刚讲说，到底要手术治疗，还是说用一些非手术。这个很多人一定会想问，就是说我可不可以不要动手术？到哪一种比较好？那医生是怎么样建议的？我们待会来讨论一下，好不好？好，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下广告，待会继续再聊。I like 103, I like radio。好，我们持续跟我们康健杂志的资深记者谢家军来聊聊。其实我们广告时间聊一个点，我觉得蛮好的，也趁这个时间跟听众朋友来讲一下。我想很多夫妻都会吵架哈，就是如果老公会打呼的话，然后那个太太然后先生都会讲一句话说啊，我都没睡啊哈，太太就说你狗干嘞，你够不够困啊哈？对，结果其实医生就是有提到这个，他说。其实夫妻2人都没有错，他们讲的都对。的确，他一倒下去他就睡了，所以他真的有打呼。可是呢，对于打呼的人，他会觉得我根本没有睡啊，你在做什么我都听得到。因为其实对于他们有打呼的人，他的脑袋其实还是有那个醒觉在，因为他可能呼吸中止，他其实是有稍微醒来的，所以他都是没有在很沉睡的状态。所以其实夫妻讲的没错，你有打呼，但打呼的人说，我没有睡很熟啊。对，然后太太会以为你拱我成这样，拱到我都不能睡的，到底是你没睡好还是我没睡好？对，所以其实打呼不是说他睡得好，其实是他睡得更不好。哎呦，好，那我们刚刚有提到，就是说要治疗这种睡眠呼吸中止症啊，可能大家都会问说，但到底要不要开刀啊？对，那到底如果重症要不要开刀呢？其实，在呼吸中止症，它可能跟我们一般的医疗想法不太一样。我们一般都会觉得，手术才是一个根本治疗的方式。但是在呼吸中止症，他们反而会认为你可能中度甚至重度越严重的人，他们不会马上就建议你要接受手术，因为其实你长期的一直在缺氧的状态，你的身体可能心脏这些负荷是比较大的，所以你手术的风险也会比较高。对，然后你的预后可能也不会这么好，所以你真的要手术前，他们会先评估你的心脏功能。那如果说真的。如果还是想要手术的话，他们也可以评估看看，说你是不是真的是结构性的问题。如果说你可能还有其他肥胖的问题呀这些的，他们可能就不建议你说要完全一定要接受手术，因为你光是改善你的结构问题，可能只是改善其中一部分。但你如果肥胖、脂肪堆积的问题没有解决的话，你的呼吸道还是阻塞的啊。对，所以这些其实都要在全部的评估所以你刚刚讲过嘛，就是说如果你有碰到这样打呼，然后或者是说你自己也量到你的脖子比较这个粗了，然后你的舌根也比较这个粗了哈，或者你也过了更年期了，你要睡得不好，你就去医院睡一个晚上了。对，然后医生就会帮你评估了，你到底该怎么办？但我发现你们有很多照片，大家戴的跟那个防毒面具一样，对，这就是那个怎么睡觉啊？这就是我们刚刚讲的阳压呼吸器。阳压呼吸除了一个主机，它会就是在你呼吸道可能阻塞的时候，它会给你压力，让你的呼吸道可以畅通，然后空气就可以进去。对，是强迫性的。对，它是强迫性，它会侦测到你的那些可能气流阻塞了，它就给你施压，让你氧气可以通到你的体内这样子。但是这个主机之外，你当然还要再搭配一个呼吸器，它就是一个面罩，然后它有直接罩住口鼻的，也有只罩住鼻子的，还有直接塞进你的鼻孔的这种。对，然后就是对。我看这些照片，我真的觉得有点恐怖。可是他们这样睡得着吗？其实就是也有访了一些专家，对，他们自己也戴了17、8年，是这样子，对，戴了这么久。那我有问他说，那你真的要这样戴一辈子吗？他说，的确很多病患都会说，难道我要戴一辈子吗？那医生会建议说，你就把它想成你是在戴眼镜，它也是一个矫正的方式。那你戴了就是看得清楚嘛，你不戴就看不清楚。然后他们这样子久而久之戴着这个呼吸器，他们也很习惯了。对啊，而且你这样讲嘛，就是说它可以强迫在你不呼吸的时候，它灌气了进去嘛，对不对？你这样才不会忽然对不对？就再见了，对，就跟上帝喝咖啡去了，这是很可怕。所以重症可能要考虑这样子，而且它其实有一些什么那种口鼻式的，有些是鼻子的，对，因为这个其实很多病患戴不习惯，就是来自于这个面罩的问题，因为像是口鼻罩，因为它覆盖的面积比较大，所以它有可能你
翻来翻去啊，或是尤其是你侧躺的状态，它可能因为没有跟你的脸型完全吻合，它可能会有一些漏气的问题。对。然后如果说是你只带鼻孔的，虽然说体积比较轻巧，比较不会接触你的脸造成过敏，但是你如果一直翻来翻去，因为它没有固定的这么好，它也容易就是睡到一半就松脱下来。所以通常以亚洲人来说，大部分就是戴那种只罩住鼻子的这种，大概有90%人用。所以医生会建议说，通常第一次试戴的人，他们会先建议戴鼻罩。那如果不适合的话，再去换其他的一些形式这样子。就其实就是习惯了啦。对，就是不停的去试戴。像医生他们可能试戴了1个礼拜就适应了，所以他也就是这样戴了18年，然后都睡得很好。你看你多幸福，你可以睡得很好。我不知道，说不定以后年纪大，不是现在说。对，你现在还很年轻，这我跟你讲，我现在都好羡慕有一些人，他就是看到枕头，就躺下就是睡着了。我们要在那个翻来翻去，然后就跟他剪皮呀嘞，这一面煎完以后换背面煎一煎，再煎过来。可是从睡觉当中，我就觉得你们这一期的那个企划其实蛮重要的，对不对？因为从睡眠当中就可以看出你有这么多的一个问题，然后你早点知道，你可以解决那些问题。你不是访问一个人说，他本来以为他血压就是很高，后来其实发现他是睡眠不好。对，就是医生有碰过一个案例，就是有一个年轻的患者，大概30几岁，他就年轻，对，他就一直在服用高血压的药物，然后怎么样就是都治不好。后来医生才发现说，他可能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然后他把他解决了这个呼吸中止症的问题之后，他就不用吃药了。后来他才发现，其实这个病患他的弟弟也是很年轻就在吃高血压药，对他们感觉就好像是家族性的高血压。后来他弟弟也是解决了打呼的问题，然后他也就不用再用高血压药物。所以其实大家现在就会觉得说，好像什么家族性高血压的问题，其实也有可能是因为你们家族的脸部的结构都很相似，可能都是小下巴啊，对啊，然后可能下颌比较后缩啊，或是说鼻中隔弯曲之类，就是在这方面的问题再加上你们可能家族的生活习惯、饮食习惯很像，你们也可能都有肥胖，所以你们可能都有这样的结构、这样的生活习惯，导致你们都容易打呼。那长期的打呼、缺氧又会导致大家可能都有高血压，对，所以有时候可能要再重新检视一下你的疾病的问题。对，而且以前我们都觉得说打呼的人大概也没什么大毛病，可是不知道说你打呼的人其实基本上都有阻塞的问题，阻塞的问题就会影响到睡眠中止症。睡眠中止症如果说你真的没有解决的很好，你就对，因为现在我觉得不要讲那个字，讲那个字我觉得大家心情会很不好，因为现在大家都还蛮忧郁的，对，但是就是把你自己身体照顾好，这个是蛮好的。对，那如果说你今天不知道的情况之下的话，一定要先去看医生啊。对，其实医生也有建议，就是说很多人就是都不知道自己平常为什么我白天都很容易想睡觉、很累，不知道自己长期的问题，可能浅眠多梦，都以为可能我只是精神方面的疾病，然后一直找不出原因。那医生其实就说，你可能睡觉打呼你自己不知道，但你可以观察一些白天或是其他的症状，比如说你白天起来很容易头晕头痛啊，然后醒来后还是很想睡啊，常常脾气很差，睡不好，对，记忆力不好，然后你晚上的话可能甚至常常频尿，然后会被胃酸呛醒，那种胃食道逆流的。这个我们待会讨论一下，我们先休息一下。好，我们持续跟康健杂志的谢家军来好好谈一谈了。因为有时候，当然你说你打呼，你到底睡得好不好？然后你枕边人跟你讲说你睡得很好，然后你自己又觉得睡得不好。刚刚家军有讲几个指标，我觉得蛮重要的，你们跟大家自己检视一下，好，检视一下。是，如果说你还没有打算要去医院做睡眠检测的话，你可以自己观察看看，你白天是不是很常头晕头痛啊？醒来之后你还是觉得好累哦，然后常常会肩颈酸痛啊、落枕啊、脾气不好，对，脾气不好也对，暴躁，因为你就睡不好啊，精神就很差这样子。对，然后如果说你晚上呢，除了就是旁边的人会注意到你打呼之外，你也可以看看你有没有磨牙啊，然后很浅眠、很多梦，常常做梦，然后还有刚刚说的鬼压床啊，然后胃食道逆流、被胃酸呛醒的感觉，还有频尿，这些都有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些症状。对，这就是可以自我检测一下啦。那另外就是我们刚刚也讲过说，如果你很严重，你真的要去看医生来评量，要带一个什么呼吸器啊什么的。可是说实在的，我们睡觉的时候都喜欢无拘无束的翻来翻去，翻来翻去，对不对？那当然有一些你是平躺着睡，你侧睡。对，像我这个人，我大概完蛋了，因为我是趴着睡。
对，那不完蛋了嘛，对不对？那有一些这种你们也做了一些评估哈，有一些这个止鼾的这个神器啊，有些是有用，有一些是没用的，所以跟大家提醒一下好不好？如果说你还没有到医院去接受正规的治疗的话，那我们平常就是除了刚刚讲的最好要减肥之外，然后也可以好坏减肥，减肥其实是最根本的啦，减肥啦哈，对，减肥其实有帮助吗？可是我能够减我的舌头吗？舌头应该能不能减舌头我不太确定，但是人家现在有做一些口咽的运动啦，对啦，对，然后就是增加你一些喉部肌肉啊、舌头肌肉的张力这样子。只是说，它到底长期有没有这样的效果，目前还没有非常大量的研究去证实，而且它必须要持之以恒的做，然后它可能也有一套课程，就是它不是这么容易，所以可以再去跟医生评估看看这样子。对。然后让我们刚刚讲到说睡姿的部分，当然就是尽量侧睡，因为你仰躺，尽量侧睡啊。对，因为你仰躺的时候，你舌头也是容易滑到后方，所以也会阻塞你的喉咙。那侧躺的话，就比较不会去这样子压迫到。那侧躺医生有没有说要左侧还是右侧？有人说如果靠左好像会压到心脏还是什么的。这部分医生他没有特别强调你一定要睡左边还是右边，对，他这可能跟心脏那部分的比较没有太大的关联。减肥。侧睡，对，然后而且刚刚提醒一下，就是减重的话，如果说你是可能年纪比较大的人啊，或是说你的 BMI 已经超过25，你减重要看到效果的话，最好要减重超过你10%以上的体重，才会有比较明显的效果。对，10%很多对，可是那是对于可能比较肥胖的人才会需要减到这么多啦，对，因为你已经很严重了这样子。对，减肥竟然是最有效的方式，对，哇，然后还有就是说，有效的方式就是也是避免过劳啊，然后你可能有喝酒啊、用安眠药这些，因为它都有可能让你的就是肌肉过度的放松，然后导致你肌肉松弛啊，呼吸道就也容易被压迫这样子。然后至于其他的呢，比如说现在市面上有很多止鼾枕啊、止鼾贴片啊、鼻腔扩张剂这些的。止鼾枕的部分有，就是目前市面上止鼾枕的作用主要有2种，一个就是像我们刚刚讲的，它可以避免你仰躺的时候头部过度的往后仰，然后你的舌头会去压迫到这样子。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尽量让你侧睡，它可以它的设计可以让你可以尽量就是想要往侧躺这样子。它的枕头的设计会让你想要侧躺。对，这部分的话，医生也是。医生的有些人会觉得可能有用，但是还是要看一下。就是如果说你是单纯的打呼，你还没有到很严重的呼吸中止症的话，或许它是有用的啦。但是你如果已经呼吸中止的话，它可能效果也就没有这么好。对。然后比如说我们刚刚讲到说有一些什么，现在有的还有用那种 APP 结合你的手机，就是它会侦测到你睡觉带着这个。手表应该是说结合手表，你睡觉戴着这个手表，对，然后它如果侦测到你打呼的时候，它会轻轻的震动你，然后让你醒来，然后可能换个姿势这样子。对，其实这样它会让你换个姿势。对啊，就是你可能醒来了嘛，你就可以停止打呼。对，可是它通常都是有老婆模式的，对，老婆就帮他动一下，然后他就会换翻身一下。对，但是医生说，其实这种东西对于睡眠的人来说是一个长期的睡眠剥夺啦，对啊，因为你都没有办法好好的睡觉，它只是帮助你旁边老婆，就像老婆在听你一样，你旁边的人好睡而已，对，所以他觉得它的效果不好。然后还有像是那个鼻腔，这样好可怜哦。对啊，所以医生不是很建议说去用那样的方式。然后鼻腔扩张的止鼾器，它也就是让你的可能鼻腔啊通道稍微把它撑开，让你的可能气流比较顺。当然，医生也是认为说，像我们刚刚前面有讲到，其实睡眠呼吸中止症它的重点不是在你鼻孔的问题，还是在你软腭组织的问题，所以他也觉得这个效果都是很保留的这样子。对，就原来止鼾的这些什么手表啦，这贴片其实是帮助旁边的人。对，就是即使你讲的好好玩，让旁边的人好好睡啊。对，哎呦，你知道会打呼的人呢，那个出去玩都没有人要跟他同一间呢。对啊，就夫妻甚至还会就是分房之类的。对啊，这也是很多年纪比较大的夫妻愿意分房，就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在打呼啊。可是打呼的话，说实在，分房睡也让2个人都有很好的那个啊，就是呼吸品质、睡眠品质，还有婚姻品质。可是就是打呼的人需要旁边的人来救啦。如果他一直长期这样子，虽然枕边人好睡了，可是
如果打呼的那个人的话，他长期这样子打呼下去也不是办法，危险，对对不对？照你这样讲，它是危险的。对，所以最好不要说只是解决了打呼声噪音的问题，其实你还是要带着他去看医生接受治疗。对，因为我们就最怕就是咣，然后停了。对，你看咣。忽然又停了，对，那如果它真的停很久，那就表示会有危险啊。那其实有一些营养保健食品啦，可是你们也讲说这个都没有数据显示说可以改善哦。因为就是有看到一些可能相关，比如说什么 Q10 的一些相关的产品，然后它好像就是看一些厂商他们介绍是说，可能它可以增加你心脏肌肉的一些什么张力之类的，那他可能就想要利用这样的原理去改善看看你可能呼吸道这边的肌肉啊。当然医生都说根本没有相关的一些实证研究说是有用的。那其他有没有什么食物可以帮助呢？医生也说没有啊，他觉得还倒不如你去减重，不要乱吃一些东西，比较相对来的有意义这样子。就是有一些什么保健食品啊，目前也都没有什么样的一个实证啊。对，我真的啦，减肥啊，原来我们谈到最后是减肥。对，因为我觉得生活品质还是很重要，然后睡眠又占了很大的一个比例啊。所以你做这样的一个报道，应该有很大的 echo 吧？就是才知道原来身边的人就是先生打呼，就是不可以等闲视之这样子。对，也不能说佩服我妈妈怎么有办法就忍受我爸爸这样几十年来的打呼。我觉得应该真的要赶快带着家人去看医生。对，真的不要轻忽因为我看了这一篇的报道，当然这一期其实你们也做了很多的防疫啊，这也非常的重要。可是我觉得睡眠这件事情啊，大部分人都以为事情没有这么严重，可是如果你把他整篇报道看完以后，你就会觉得说，哇，这个事情真的就大条的啦。对，我想要补充一下，就是甚至现在有些相关研究说，呼吸中止缺氧它可能会释放一些发炎的物质，那发炎物质其实它也是导致你可能变成癌症的一个原因，所以也有可能，对，有部分的研究这样说。好，这个所有的一个报道当中都在这一期的康健杂志了哈。那当然今天非常谢谢哈我们康健杂志的资深记者，他虽然讲资深，真的还蛮年轻的，所以还能够睡这么好哈。这个谢家军到我们的节目现场跟大家做这么清楚的一个分享了，谢谢家军，谢谢主持人，谢谢大家，希望大家都能够睡得很好哈，都很健康。好，谢谢，我们明天见喽，拜拜。